龙轩，集团会议的人员名单，人家已经亲自核对过了，请您过目。好，辛苦你了，娇娇。哎，龙轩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娶我呀？我都已经等不及啦。那天的事情我会对你负责，但是你要想嫁进薛家，我还要经过我女儿同意。我到公司门口了。从未见过薛龙轩如此失态，到底是什么人啊，让他这么在意？爸，最近身体怎么样呀？挺好的，你呢？我也挺好的。薛龙轩那么着急离开，原来就是为了见这个小三儿啊！喂，斌哥，有个小三勾引薛龙轩，你赶紧叫上笑笑一起过来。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我们现在就过去。这个薛家都必须是我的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染指。你回来怎么也不提前打个电话，我好派车去接你啊！爸，你每天忙着公司的事儿已经够辛苦了，我这点小事儿怎么敢麻烦您呢？程程，你这次回来是不是为了翟娇娇的事儿？爸爸知道这件事对你来说太突然，不过你放心，只要你不同意，我一定不会让她嫁入薛家。爸，我没有怪你。妈妈已经走了很多年了，你应该有自己的生活。不过你放心吧，我这次回来是要替你把关的。对，让女儿啊给我把关。虽然你资助她10几年了，可是你还没有真正和她见过面。只要她人品好，我就支持你们。这样，你先上我办公室休息一会儿，等我开完集团会议带你们见面。好。哦，对了，爸，给你看看这个，这是我给他准备的见面礼，也不知道他喜不喜欢。你这么有心啊？必须的。行，走了。妈妈，自从您走了以后，爸这么多年都没有再娶。如今，他遇到了相宜的另一半，让我们一起祝福他，好吗？请问你们是？个勾引我男人，你该死！我没有，我不懂你在说什么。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。这什么？这个你怎么给我解释？这是我买给我家人的。还敢不承认？这个是你勾引的男人送你的礼物，是你当小三的证据。我没有。看来你不吃点苦头是不会老实的。斌哥，给他长点教训。你要干什么？敢得罪我们家娇娇，这就是下场。娇娇，你就是翟娇娇？我家娇娇的名也是你这种低贱的人能叫的？你给我记住，有些人不是你能招惹的，
得罪到我，你就像这镯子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沈娇娇，是你自己断送你的腿，我绝不会允许你这样恶毒的人嫁入我的薛家。让我想想该怎么处置你这个贱人。你有什么权利处置别人？娇娇身份高贵，而且马上是薛氏的女主人，是名副其实的魔都女王。而你只是一个底层的贱人，别说处置你，就是弄死你又能怎样？身份尊贵，这娇娇，难道你忘了之前你在路边乞讨的经历？你胡说！我可是天之娇女，我怎么可能乞讨？这些年，要不是薛家不遗余力的资助你，你什么都不是。我翟娇娇有今天的名望地位，靠的是我自己的本事，和薛家没有任何关系。看来，薛家是资助了一个白眼狼。你给我闭嘴！我再说一遍，以我的家族底蕴，根本不需要任何资助。你的家族底蕴，翟娇娇，我怎么记得你出身在贫民窟，你父亲瘫痪，你妹妹先天性脑瘫，全家都靠着你母亲做清洁工养活。他到底是什么人啊？为什么会清楚我的底细啊？要是我真实情况被身边人知道，以后还怎么抬得起头啊？翟娇娇，你虚伪的面具马上就会被揭穿。咱们公司最近3个月的市值降低了50%，那么市场变化喂，贱人，还想打电话搬救兵了？你觉得可能吗？那还给我！好啊，给你。我知道了，这个贱人一定是为了能跟我争宠，才千方百计收集我过去的信息。既然如此，就更不能放过他了。娇娇，我们怎么对付这个贱人？你们两个把他给我按住，我要送他一个终身难忘的耻辱。陈娇娇，你要干什么？马上就知道了。那么整合的智能硬件，还有互联网、人工智能以及云端的技术。张长明知道我在开集团会议，还给我打电话，肯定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。可为什么只响了一声，余波也打不通？你猜我会怎么收拾你？翟娇娇，你听好，我是薛家唯一大小姐薛程程，我父亲是薛荣轩，这些年就是我一直在资助你。薛程程不是在山区跟那些穷鬼在一起吗？怎么可能突然回来？别动！这万一是薛总打过来的怎么办？如果要是薛总，他知道咱们跟娇娇在董事长办公室里，他肯定会过来救这个贱人。可万一他真是……她不可能是薛家大小姐，她如果真的是薛家大小姐，以娇娇现在的身份，怎么可能一点消息都没有？斌哥说的有道理啊，差点又被这个贱人骗了。况且是薛总对不起娇娇在先，咱们这次就算做的过分一点，他事后也不会说什么。你们看，那里有张相片，好像是这个女人。不要动那张照片！翟潇潇，把这照片还给我。
连结婚照都拍了，你还说你不是薛荣轩的小三儿？陈娇娇，这张照片对我来说很重要，你要是能把它还给我的话，今天你所做的一切都可以不计较。你他妈算什么东西？刚跟娇娇谈条件。想要照片是吧？跪下求我。怎么，照片不想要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只数3个数，你要是不跪，我就把这张照片给撕了。3、2，跪！这就是小三的下场，像条狗一样跪着跟我们娇娇赔罪。那是妈妈仅存的一张照片，倾注了我对妈妈的无尽思念。无论如何，绝不能有失。贱货，你还真是天真啊！我怎么可能允许你跟薛荣轩的照片留下来？不要！对不起。撕你张照片，你就受不了了？我告诉你啊，这不过是个开始，接下来你才会见到我真正的手段。陈娇娇，我好后悔。现在后悔已经晚了，跟我抢男人，我一定会让你生不如死。我后悔我资助你这么恶毒的人，我发誓，一定会从你那里夺回来你从我们薛家拿走的一切。陈娇娇，你等着，等我爸来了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贱人，你还敢指我？斌哥，给我按住他的手。娇娇，你没事吧？这贱人，你还敢反抗我？你看我打断你的手！娇娇，这样不会出事吧？我是薛家的女主人，是站在魔都金字塔巅峰的风云人物。我今天不过就是想要这个贱人一条胳膊，我又不是要他的命，谁能拿我怎么样啊？可这样怕是会激怒薛总啊。他不来找我，我也会找他的。他居然敢背着我包小三儿，我今天就要废了他！贱人，你刚才不是挺厉害的吗？怎么不狂了？陈娇娇，你会遭到报应的。还敢诅咒我？看来我今天要把你的手脚都打断。娇娇，你别冲动，这里毕竟是薛氏集团董事长的办公室，真要那么做，解气是解气，可是麻烦也会不少啊。我不管，我今天一定要让他付出最惨重的代价。娇娇，你不是说给那个贱人一个永生难忘的屈辱吗？差点忘了，笑笑，你马上开直播。这个贱人不是喜欢在床上勾引男人吗？那就扒光他的衣服，让他卖弄风骚个够。不要，不要！你今天落到我们手里，要不要可由不得你。哦，不过你要是愿意当着直播间所有人的面承认你是小三的话，也许我能给你一次机会。只要这个贱人承认是小三，我就等于抓住了薛荣轩的把柄，到时候可以从薛家拿到更多的利益。我同意。这个贱人，他是个勾引有妇之夫的小三。你快点告诉大家，你为什么破坏别人家庭？你都和哪些男人上过床？我不是什么小三，我是薛家大小姐薛程程，被人绑架了，帮我报警！你找死！娱乐条件
以及能源管理，我们实现了全。好了，会议到此为止。程程，你可千万不要出事，爸爸来了。放开我！贱人，你不愿意承认你是小三，那我就拍你的裸照，让那些男人都看看你肮脏低贱的身子。沈潇潇，你这么恶毒，你会遭报应的！再敢多说一句，就划了你的脸，割了你的舌头。这娇娇丧心病狂，我不能激怒她，否则吃亏的还是我。现在只希望爸爸能尽快赶过来。斌哥，我累了，你来扒光这个贱人的衣服。好啊，娇娇，我肯定让你满意的。我不要，贱货！今天我就要让你身败名裂，彻底停在耻辱柱上。娇娇，你们怎么在这里啊？刘轩，是这样的，刚才我看你办公室有点乱，所以就带着笑笑来帮你收拾一下。原来如此，辛苦你了。跟人家这么客气干嘛呀？对了，你来的时候有没有看见什么人在这里？没有啊，荣轩，这是你的办公室，哪有人敢随便进来？幸好我刚才听到外面有脚步声，让徐斌把那个贱人给藏起来，否则今天真可能被薛荣轩救走。以程程的性格，应该不可能不打招呼就离开。他不在办公室，到底去什么地方？这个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我刚刚不小心把水洒地上了。不对，你在撒谎。这个不是水。荣轩，是这样的，刚才笑笑在帮你擦柜子的时候啊，他不小心打碎了一瓶红酒，他怕你责怪他，所以才撒了个谎。薛总，对不起，您那酒多少钱？我一定赔给你。真是个猪队友，差点就露馅，还好我反应快。我很好奇，周笑笑，这里离酒柜这么远，你是怎么把酒砸碎在这儿的？荣轩，不就是一瓶酒吗？你至于这么刨根问底的吗？你看给人家笑笑吓的。那瓶酒是我看的时候不小心摔在地上的，行了吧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误会我了，我只是随便问。你这是随便问问的态度吗？我们好心给你收拾办公室，你为了一瓶酒你就这么对人？好了，娇娇，别生气了，这次就当是我错了，好不好？这还差不多，这次我就先原谅你了，下次不许了。荣轩，你要是有事的话，你就先去忙吧，我们这还得收拾一会儿。薛荣轩，你想找到那个贱人没门儿，只要你离开办公室，就是那个贱人的末日。那是什么声音？荣轩，哪有什么声音啊？我们怎么都没听到啊？你肯定是听错了。不对呀，那里刚才发出声音了。薛总不会发现了吧？
娇娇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荣轩，你就这么不信任我吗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怎么不信任你了？你就是不信任我。那沙发后面，我跟笑笑刚刚打扫过，那里面什么都没有。你还看什么呀？原来如此，既然你们已经打扫过了，那我就不浪费时间。贱货还想求救！薛荣轩走了之后，看老子怎么玩死！荣轩，我们应该还要再收拾一会儿，你就先走吧。娇娇今天怎么怪怪的？平时都想着办法缠着我，为什么今天三番两次的让我走？哎，对了，荣轩，我们应该还要整理很长的时间。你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尽量别回来打扰我们工作。好，既然程程不在这里，我就得赶紧到处找找。这是我给他准备的见面礼，也不知道他喜不喜欢。娇娇，告诉我，这个怎么会在地上？一块垃圾而已，在地上不是很正常吗？不，这个不是普通的垃圾，这个很重要。不是，你别捡了，这里面都是垃圾，会弄脏你的手的。笑笑，赶紧收拾。慢点！哎呀，被薛同学发现了。告诉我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哪知道是怎么回事啊？每次遇到情况，你就会质疑我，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？我不是质疑你，这个真的是很重要。我想知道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我怎么知道发生了什么呀？我们在的时候，这东西就在垃圾桶里。不信的话，你问笑笑呀。对，我可以作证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老板，咱们办公室有监控，要看一下。我怎么给忘了？阿九，调监控。不准确。娇娇，你别任性，我真的有急事儿，我要搞清楚办公室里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我说不准确就不准确。娇娇，你闹够了没有？荣轩，你这是凶我。阿九，调监控。这个世上没有什么比程程的安危更重要。薛荣轩，我好歹也是你未婚妻吧？你居然让一个保镖对我这么无礼啊！阿九在执行我的命令，你多担待一点。如果让薛荣轩看到监控，他就会知道一切，到时候就全完了。我该怎么办？老板，安保室的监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监控应该是被人动过手脚。公司里有这个权利的，只有安保部的经理徐斌。徐斌在哪儿？安保部的人说，徐斌接了个电话，人就不知道去哪儿了。原来斌哥早就做出了安排。这下没了监控，我看薛荣轩还怎么找到那个贱人。娇娇，我记得保安部经理徐斌是你极力推荐的。荣轩，我推荐徐斌呢，也是为了集团举荐人才。他犯了错，不能算在人家头上吧？就算薛荣轩事后撤了徐斌的职位，又能怎样呢？只要解决掉那个小三，我顺利成为薛家女主人，整个薛家还不是我说了算。老板，门口的保安说，监控里显示今天没有人出公司，大小姐应该还在公司里。还在公司，在什么位置？不好，薛荣轩要发现那个贱人。娇娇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娇娇，你干什么？荣轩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刚才确实在你办公室里看到了一个女人。什么？你看到了？告诉我她在哪儿？荣轩，你弄疼我了。你告诉我她去哪儿？我看她在你办公室里面鬼鬼祟祟的，
我以为他是小偷，所以我就让徐斌带他到顶楼天台去审问啦。如今最重要的就是先骗走薛荣轩，别让他发现那个贱人就被藏在沙发后面。只要薛荣轩一走，就立即毁了那个贱人，永绝后患。什么？你把他当小偷了，还让徐斌去审问他？那有什么大不了的呀？我不是你未婚妻吗？我连处理这点小事的权利都没有吗？翟娇娇，你听好了，如果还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我不会放过你。薛荣轩，你为了这个贱人居然威胁我，我一定百倍报复到他身上。这个贱人刚才还想求救，差点被薛仁川发现了。贱人，你说你要是毁了容，浑身上下都是丑陋的疤痕，薛荣轩还会喜欢？你这个样子，该不会是在向我求饶吧？你觉得会有用吗？我绝对不会允许任何人阻挡我嫁入豪门。别呀，娇娇，这么漂亮的脸蛋儿，这么好的身材，毁了可惜啊！不如交给我。斌哥，你想什么呢？薛荣轩马上就有可能回来，我们时间紧迫。我就随便一说而已。笑笑，给我把剪刀拿。娇娇，要是让薛总知道，他一定不会饶过我们。我让你拿你就拿，哪那么多废话呀？出了事儿我担着。姐，你完了！翟小姐，你不要一错再错下去！我真的是薛家大小姐薛愁珍，不是什么小三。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还敢骗我？不对呀，程程如果被徐斌带到了天台中间，不可能一点动静也没有。要是那个翟娇娇的行为反常，一直逼我离开，还鸡蛋我靠近沙发。老板，你说大小姐可不可能还在办公室？我没被骗了，快回去！贱人，还敢抵抗？给我跪下！休想！斌哥，你没听到这个贱人不愿意配合吗？你刚才不是很高傲吗？现在怎么像条狗一样啊？撅着屁股跪在我面前。翟娇娇，一定会遭到报应的。斌哥，这个贱人敢诅咒我，让他给我磕头赔罪。这好办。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翟娇娇，对我所做的一切，我妈一定会10倍还给你的。还敢威胁我？妾室，惹怒我你还敢昏迷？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我要让你清醒着被侮辱、被折磨，我要让你生不如死。低贱的东西，就只配吃垃圾。斌哥，给我掰开他的嘴！不要！住
笑笑，你干什么？娇娇，咱们再这样下去，可能会闹出人命。我不想坐牢。你放心，他死不了，最多呀，也就是后半生生活不能自理。我出点钱就能解决，而我作为薛家的夫人，最不缺的就是钱。可是薛总那边，你觉得薛龙轩会为了一个没有任何价值的废人跟我翻脸吗？更何况我还有一个终极杀手锏。你不用再说了，我翟娇娇做出来的决定，没有任何人能够阻挡。我想说的是，她万一真是薛龙轩女儿，什么杀手锏也没有，我不想跟着翟娇娇陪葬。姐，我没有时间陪你玩了，你认命吧，今天没有人能救你。住手！放开我！我是你们薛总的未婚妻，怎么能对我无礼？程程，对不起，爸爸来晚了。她真是薛家大小姐。爸，你终于来了！你要是再晚来一步，我就被翟娇娇给折磨死了。你放心，爸爸会为你主持公道的。不管他对你怎样，爸爸必让他加倍奉还。完了，这下被翟娇娇害惨了，我不想死。原来都是误会啊！程程，你怎么不早点表明身份呢？这样我就不会把你当成小三了。我没跟你表明身份吗？一开始我就跟你说了，我是薛家大小姐，还给我爸打电话，可你非但不听，还摔坏了我的手机。程程，这件事情是我的错，我向你道歉，你能不能饶过我这一次啊？我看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是怕你豪门阔太梦碎了。程程，再怎么咱们马上就是一家人了，你就不能包容一点吗？谁跟你是一家人？你谁呀？爸，妈妈留下的唯一一张照片被翟娇娇给撕碎了，她还和徐斌扒了我的衣服拍裸照，还残忍地打伤我的手臂。他们还逼我吃垃圾桶里面的碎玻璃片，我看他们就是想害死我。啊，不是这样的。阿九，把他的手打断，还有所有的垃圾让他全吃了。什么？翟娇娇，不要以为我善良就好欺负，对待罪恶，我绝不会半点手软。你今天必须付出该有的代价。荣轩，你听我解释。你解释个屁！荣轩，这件事情确实我做的有点过了，但是根本没有程程说的这么严重。程程他就是不喜欢我，他不想让我给他当后妈，借着这个机会，他故意报复我的。这么一个情况，就无法还原整个过程。现在能赖掉多少算多少，实在不行再用最后杀手锏。还敢抵赖？程程，这浑身的伤痕难道还不够重吗？爸，朱笑笑的手机里面有他们实行的暴行视频。他们三个该死！荣轩，好歹也是你未婚妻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。翟娇娇，你还抱有幻想？从你对我女儿动手的那一刻起，你就不可能再加入薛家。
加不进薛家，我之前所有努力和布局岂不是全部白费？不行，我绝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。阿九，动手！若璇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不要让他再打了。你现在知道错了，晚了。刚才我跟程程说过，你怎么对他，我必加倍奉还。小小，你别怪我，为了我的前程，只能牺牲你。若璇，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受了朱笑笑的蛊惑，是他告诉我说程程是小三，他让我狠狠的折磨程程。陈潇潇，你还要不要脸？明明是你打电话叫我和徐斌过来，我多次提醒你确认一下程程大小姐的身份，你偏偏不确认一下程程大小姐的身份，你偏偏不听。朱笑笑，你不要再狡辩了，这件事情你就是罪魁祸首，兵哥可以作证。是。董事长，这一切都是朱笑笑指使的。任潇潇，你真是不要脸！连累到我不说，还想让我帮我背黑锅，信不信把我逼急了，把你做的事都说出来？朱笑笑，你说话之前最好考虑清楚，你要是敢胡说八道的话，你爸妈和妹妹都会遭报应。我不想替翟潇潇背锅，可如果说出实情，翟家一定不会放过我家人，我该怎么办？朱笑笑胆小怕事，肯定不敢多说。只要将仇恨转移到朱笑笑身上，我再拿出那个杀手锏，到时候我依旧还是薛家的女主人。我能证明，翟娇娇才是主凶。薛小姐，朱笑笑，虽然你一开始被翟娇娇蛊惑，成了她的帮凶，不过我能看得出来你是有悔意的，特别是最后翟娇娇想要毁掉我的容貌，是你帮我争取到的重要事件。薛小姐，我那样对你，你还为我说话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是人。朱笑笑，我会请求我爸对你减轻惩罚。要是你能再提供一些他的信息的话，说不定可以彻底免于惩罚。有用的消息是关于翟娇娇的吗？是的。朱笑笑，你这个吃里扒外的贱人，你要是敢污蔑我，翟家不会放过你的。对了，娇娇，你现在赶紧给你家所有人打电话，让他们派人过来。我相信，即使是薛荣轩，也不敢轻易动他。怎么不说话了，翟娇娇？还是说你怕大家知道你的真实身世，会瞧不起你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娇娇好歹也是翟家的千金，地位跟你不相上下。翟家千金，我一开始就跟你们说了她的真实身份，是你们大家不肯相信。现在我再说一遍，你不准说。翟娇娇出身贫民窟，她父亲瘫痪，妹妹脑瘫，全家靠母亲当清洁工过活。她自己从小就在外乞讨，要不是我们薛家一直资助她，他们全家早就已经饿死了。娇娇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不是的，他在胡说。出身名门怎么可能受他资助？翟娇娇，你现在还活在自己编织的美梦里，你以为你不承认就没有人知道了吗？翟娇娇，这个里面有10几年来对你资助的回执，上面有你的亲笔签名，你不会不认识了？好啊，翟娇娇，原来这么多年你一直在骗我，你就是个臭屌丝，还在这过天天。斌哥，斌哥，你听我说。别他妈叫我斌哥！我现在看着你就觉得你恶心。薛程程，贱人，
就非要彻底毁了我吗？翟娇娇，这些年你拿着薛家资助你的钱包装自己，到处骗人。今天我就揭穿你的真面目，免得别人再没受骗。找死！我杀了你！翟娇娇，你还不知悔改吗？悔改？我有什么错呀？我不过是想凭我自己的努力过上更好的生活。凭什么你一生下来你就锦衣玉食，就是薛家的大小姐，享受荣华富贵，而我就要生活在贫民窟里啊？人的出生无法选择，但善良可以选择。你如果不是那么凶残恶毒的话，我完全同意你嫁给我爸，过你想要的生活。薛程程，你少在这假惺惺了，我不相信。那只镯子，就是我跑了10几家店，专门给你买的见面礼，可惜被你摔碎了。你现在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你要是真的善良，你就应该不计前嫌，宁可自己受点委屈，也不会向你爸告状。没想到啊，程程，你这10几年资助出了这么一个恶毒的白眼狼。阿九，我司里的出了事儿，我担着。刘轩，不要再打了，我怀了你的孩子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说的是真的？这种事情还能有假吗？那晚之后，我就有了身孕。荣轩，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孕检报告就在我包里，你自己去看。薛荣轩，我就不相信有这个杀手锏，你还敢动？翟娇娇怀了薛总孩子，这怎么可能？那天她明明说孩子是……现在能做亲子鉴定？荣轩，孩子还没有出生，亲子鉴定肯定是做不了的。但是我洁身自好，我只被你一个人碰过，这孩子100%是你的。可恶，薛荣轩还是不相信我。不过不要紧，只要让我进入薛家，薛荣轩父女就活不到我的孩子出生那天。程程，你看要不要先把翟娇娇关起来，等弄清楚真相之后再处置她？薛荣轩，你还是不是人？你有没有良心啊？薛程程是你的女儿，肚子里的也是你的种啊！翟娇娇，孕检报告可以作假，至于你有没有跟别的男人睡过，我们也不知道。薛程程，你有没有教养啊？我是你爸的女人，我再怎么说也是你的长辈，这就是你和长辈说话的态度。不管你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，你都不能欺辱我的女儿。薛荣轩，你要是不想让这个孩子，不想对我负责，那我现在就去把他打了，到时候你可别后悔。你别乱来。你要是不想让我打了他，好啊，你先答应我3个条件。你说。第一，你薛家要3书6聘娶我；第二，我肚子里的孩子要享受和薛程程同等的待遇；第三，谁都不许为难兵哥。哎呀，娇娇啊，刚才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对你发火。兵哥，我不怪你，要怪就怪某些人挑拨离间。薛总，娇娇为你怀孩子是很辛苦的，她的3个要求也不过分，你就答应她吧。
阿九，我得手脚打断。什么？队长，快救我！徐荣轩，我刚才说的第3个条件就是谁都不许为难兵哥，你没听见？我听见了，因为你那3个条件，我一个也不会同意。今天你要是不答应我的话，我就死在这儿了。为了10两命，我要让你后悔一辈子。薛总，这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。薛总，别听翟潇潇的，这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。朱笑笑，你再敢胡说八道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不放过我，翟潇潇，你就是个要饭的。这些年要不是靠薛大小姐救济，你早就饿死，跟我威风什么？朱笑笑，你个吃里扒外的贱人，我撕了你！笑笑，如果你能证明翟娇娇肚子里的孩子不是我爸的，我不仅不会追究你的责任，还会额外奖励你1000万。今天无论如何，都要将翟娇娇彻底钉死。薛大小姐，翟娇娇亲口跟我说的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是徐斌的。朱校长，你可别害我呀！我跟娇娇清清白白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可能是我的？徐斌，你别装了。大学期间，翟娇娇就是你的女朋友，你们同居在一起，这是全学校都知道的。如果你要证人，我起码能找几十个。我跟徐斌确实是有过一段感情，但那已经是过去式了。现在我的心是属于荣轩的，我肚子里的孩子也是他的。翟娇娇，我就知道你不会承认的，还好我留了个心眼儿，怕有一天你把我卖了，我把咱俩那天的谈话偷偷录了下来。不要！娇娇，什么事儿这么高兴啊？笑笑，我又怀上斌哥的孩子了。这件事儿你先替我保密，等斌哥生日那天，我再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他。翟娇娇这个贱货怀上了我的孩子，却冒充薛荣轩的孩子，现在还被朱笑笑当场揭穿了，薛荣轩一定不会放过我，我该怎么办？翟娇娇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去录音是假的，是朱笑笑，她嫉妒我过得比她好，她合成用来害我的。翟娇娇，录音的真假可以交给专业的鉴定机构鉴定，不是你想赖就能赖掉的。就算是真的又能怎么样？我随便说说开玩笑的，你却当真了。翟娇娇，如今事实证据都清楚，你竟然还在狡辩。荣轩，这孩子他究竟是谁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生下来以后他会叫你爸爸，他以后会给你养老送终的，这难道不重要吗？翟娇娇啊，你到底要不要脸？我薛荣轩会要一个贱人生的野种来养老送终啊！荣轩，不管怎么说，我对你的爱是真的呀。我最宝贵的东西给了你，你要是个男人的话，你就得对我负责。薛总，别听翟娇娇的，她那天根本没跟你在一起。薛总，你看，这是你们夫妻那天翟娇娇和徐斌去开房，我偷偷拍下来的。你好大的胆子啊！不是这样的，这张照片是他断章取义。那天我和徐斌就只是路过宾馆而已。爸，我看这家宾馆是我们薛家名下的产业，不如叫人去查查监控，就知道翟娇娇是不是在说谎。阿九，通知酒店经理把那天的监控传过来。荣轩，我想起来了，那天我确实是和徐斌去了宾馆，但是我们只是单纯说说话，不是你想的那样子的。翟娇娇，你和徐斌去宾馆开房，只是单纯的说说话，你觉得会有人信吗？那是因为荣轩那天喝醉，他伤害了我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所以我去找徐斌倾诉，这难道也有错吗？这已经是我最后一根救命稻草，绝不能再出错。只要咬定薛荣轩喝酒犯错在先，薛家是拿我没办法。爸，我答应过朱笑笑，如果他揭穿翟娇娇的恶行的话，不仅不会追究他的责任，还会奖励给他1000万。好，等一下我让财务给朱笑笑打1000万。这个徐斌最坏，应该严惩。阿九，把徐斌的手脚打断，
把他送到有关部门。敢欺负程程，我就让他牢底九穿。不，我不要坐牢，我举报。薛总，我把我知道的全部告诉你，翟娇娇的阴谋全部告诉你，只要你放过我，好吗，薛总？好，说吧。薛总，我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，求您能放我一马。你觉得你现在还有资格跟我谈条件吗？徐斌，放你一马是不可能，但是如果你交代的让我们满意的话，可以减轻对你的惩罚。好，我说。斌哥，不要说。翟娇娇，你个贱货，把嘴给我闭上！薛总，那天薛总会喝醉，是翟娇娇在你酒里下了药。哦，我说我那天喝了2杯就醉倒，原来是被你算计了。是你。翟娇娇将薛总送回房间，故意把内衣放在床上，就跟我去开房了。其实我是不愿意跟他去的，但是碍于他虚假的亲人身份，我不敢拒绝，才跟着去的。徐斌，你胡说八道！那天明明是你威胁我跟你开房的，我是迫于你的胁迫，我才屈身服从的。我威胁你？你这种烂货还用我威胁你？我告诉你，我要不是记得你虚假亲人的身份，我都不可能碰你一下，我嫌脏。徐斌，你混蛋，渣男！除了你，我根本就没有被别人碰过。我为你流产了8次，我现在肚子里还怀着你的孩子，你居然这么对我！荣轩，只要你肯收留我和孩子，我可以为你当牛做马。翟娇娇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妄图混进我们薛家？程程，对不起，我向你道歉。我知道你最善良了，你这些年资助了那么多人，你能不能原谅我这一次？薛小姐，您千万别信他，他之前跟我说过，他等嫁入薛家之后就害死薛总，将薛家的财产占为己有。什么？你们不要听他说的，他胡说八道。薛家资助了我们那么多年，是我们全家的恩人，我怎么可能会害薛家人呢？翟娇娇，你恩将仇报的事儿还少吗？你刚才还不是要毁了薛小姐？是因为我不知道她是薛大小姐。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薛大小姐多次证明自己的身份，连朱笑笑那种智商都能看出蹊跷，你还一意孤行，还想要害死薛小姐？翟娇娇，你真是狠毒啊！你是怕程程影响你占有薛家的财产，所以才要提前杀害他。哦，我明白了，怪不得我怎么说，翟娇娇就是不肯承认，非得说我是小三儿。程程，荣轩，你们别信他的，他在胡说八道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害薛家人的。翟娇娇，你以为你不承认我就拿你没办法了吗？我这里有咱们的聊天记录，你妄图害死薛总，占据薛家财产。薛总，你看。翟娇娇啊，你的阴险恶毒已经刷新了我对人性底线的理解。薛荣轩，你不是薛氏集团的掌权人吗？你以为你多了不起啊？还不是被我耍得团团转啊！要不是薛程程突然回来打乱了我的计划，薛家早就是我的了。翟娇娇，都这个时候你还不知错吗？我有什么错呀？我就是想凭我的本事，我的努力，过上更好的生活。凭什么你生下来就是大小姐，我要在贫民窟乞讨啊？翟娇娇，你就是个贱命，你还想跟薛大小姐比？你配吗？徐斌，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为你付出了所有啊！到了最后关头，你居然要背叛我，你不得好死！翟娇娇，你伤人了。不是的，我就是不小心。荣轩，我是农委会气，你救救我！杀人呐，罪大恶极啊，没有人能救得了你。翟娇娇，你害人害己，等待你的只能是法律的严惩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我的
的人生，别见到我。